花絮花絮。跳进来夹住啊，背打直，背打直啊。等一下手臂弯曲啊，脚打直啊，对啊。小姐姐加紧一点呀！来加。哦哟，哦哟哟哟哟哟哟！没问题啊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！再来一次啊，来过来，一跳，背打直，好，准备啊，3、2、1，摔跤！小姐姐太开心了吧！太高了，这个直接可以来。蹬腿教学，这样穿好了啊，你推蹬我一下，这样蹬我一下，好，然后这样丢我，好，哎，对啊，这样丢起来 ，OK， 没问题吧？好，我们再连贯的来一次啊。好，到时候我这样，哎，这样走过来。OK， 到时候我给你把鞋穿上啊，来蹬我一下 ，OK， 好，来拉我 ，OK， 可以吗？可以啊。车上动作教学，看摄影师，好，停留2秒钟，回来抱住我，太漂亮了。来，最后一个动作，我说3、2、1，张手，坐起来，双手打开啊，好，不要动，到时候我拉你的手回来抱住我，双手一起抱住我，双手啊 ，OK， 没问题啊。好，来最后一个动作，双手搭我肩上 ，OK 啊，到时候我这样搂你下来。搂你下来啊，你拍我一下，拍我一下肩，然后坐上去抱住我 ，OK， 没问题啊，头全程啊抬起来一点，好不好？可以看摄影师来。我不一定记得到。没事儿，我们还会给你多教几遍啊。上才艺。都